记得联考考题哦，这个蛮久以前的联考考题。像这种题目呢，同学它基本上它的价值只有1个赞，来给它1个赞哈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目。我跟你讲啊，像这种题目其实它都很简单哈。你耐着性子啊，听过一遍，保证你一定会哈，这很容易的东西。今天天气比较温暖哦，有没有感觉很开心啊？没有，还好。还好。天气不是比较好一点吗？老师你怕什么？老师好景不长啊，礼拜三不是又有一波？谁跟你讲我好景不长？是怎样？是我准备要怎样了？是不是？他是说天气。是你好景不长，不是我。所以你各位好景不长。礼拜三要考试，你们记得吗？啊什么？对啊。礼拜三哦。哎呀。就要开始考数学了。哎呀，数学哪有什么困难的，对不对？都你在。真的，都我在讲。我上次去开一个会。他说从那个110到107学年度开始，他说为了减轻学生的压力，所有考科的那个学分数我还要再降。比如说数学，我们现在基本学分不是1个礼拜4学分吗？是嘛？你们是4+1，然后再加1节辅导课才有6节课嘛。他说从107学年度，那时候你们已经念大学，他说从那时候开始，数学要变成3学分。国文、英文也都要变3学分，就是要把所有的考科的学分数再下降，然后就是都要再少，就是所有学分都要再降下来。那目的是要减轻学生的负担。哎，你不觉得这很荒唐吗？就是那是不是课本东西也会变少？一定的啊，一定要变少，不然你不然上不完。越来越简单。但是同学，我跟你讲，我讲一句实在话，学生就。你觉得这个世界上有所谓快乐学习这种事吗？他们要多元化。我告诉你，学习就是一件很辛苦的事情，一定要下苦功，一定要花很多时间，就是脚踏实地，要下很多苦功，那个过程是极为痛苦的。你去看我们邻近的一些国家跟地区，你去看大陆，你去看日本，你去看韩国，他们的学生过得怎么样水深火热的生活，对不对？你看人家的科技发展多么的好，你看再回头看看我们。我们现在一直把时速一直往下降，然后我们的学生就越来越脑残，越来越笨。我跟你讲，我今天还要讲一题那个学测的考题，你看到你都会想说，这个真的是用来考大学生的题目吗？就你会觉得那种题目真的出的很智障，不知道为什么。真的啊。对啊，就根本没有竞争力啊，跟我们以前那个年代，这怎么比呢？以前我那年代这种东西是我国中学的哦。来，同学，你看下这个题目哦。这个题目其实很简单哦，他说用黑白2种颜色的正方形地砖，按照如下的规律，黑色地砖每次增加1块，拼成若干图形。假设 AN 是第 N 个图形中白色地砖的块数。然后他这个题目啊，第一小题来，它这很简单哦。他说这些图形里面哦，这些图形之间它本身具有一种递回的关系，也就是说它白色地砖的块数，它们之间有一个关系存在，他希望你把那个递回关系式写出来。那这个很容易啊，你用观察的。来，同学问你，第一个图形它白色地砖有几块？是不是8块？然后第二个图形，同学问你，第二个图形跟第一个图形之间，它们的差距是什么？黑色地砖增加1块，白色地砖增加几块？是不是增加5块？然后你再看第三个图，黑色地砖再增加1块的时候，白色地砖又增加几块？是不是5块？对不对？所以同学，这个 A2 其实是多少？13。啊，这个13其实是谁？其实就是 A1 再加上多少？再加上5嘛。然后这个 A3 第三个图形，它是不是会等于多少 ？A2 再加上多少？再加上5，可以吗？所以其实同学你很快就看得出来，它前后两项的关系是不是？同学，它其实是一个什么数列？等差数列嘛，对，它其实是个等差数列。好，那我想我们这一题的答案所
球，来，我们就把它写出来。它是一个递回数列的关系，好。写出一个递回数列，首先同学你的初始条件，首项一定要写出来。A1 是不是等于8？然后你的 AN 就是你的 A 什么 ？n 减1再加上多少？再加上5，对不对？好，你第 n 个图形是你第 n 减1个图形，再加5块白色的地砖。然后这个 n， 如果你要写的严谨一点，这个 n 你就要写什么？大于等于多少？2。然后这个 n 呢，其实它本身是一个正整数，就这么简单。好，那第二个小题，他要问什么问题呢？他问说，请问第40个图形它有几块白色的地砖？那很简单啊，而且这个 AN 这个数列，你从它的结构就看得出来，它是一个什么数列？它是一个等差数列，对不对？而且它的公差是不是5？好。那既然是个等差数列的话，同学，那我问你，这个等差数列的第40项，是不是应该等于它的首项，再加上39个公差？就这样子啊。那首项是谁？首项是8，再加上39倍的公差是不是5？对吧？所以这个加起来是多少？9、4、5、200、195加大213。OK， 就这样子，可以吗？好，观察它的图形，好，观察它的图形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很简单吗？可以吗？好，可以的话，来，同学，那现在请你翻开到课本的第16页，来，翻到后面来。第16页，同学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第5题。这个第5题刚刚才提起来的，我觉得可以多给他1个赞，没有关系。来，这个第5题哈，我们给他2个赞。课本里面的东西，我们电脑可以再跟同学谈一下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目哦，这个题目其实也蛮容易的哦。好，你先看一下题目，我来画一下它简单的图形。OK， 好，这是一个很简单的问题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目哈，第5题，它怎么说？来，我们看哦。他说有一个正方形 T1， 它的周长是16，以它各边的中点为顶点，再连一个四边形。那个 T2 呢，也是一个正方形。如此继续下去，我可以得到一个正方形的一个数列哈 ，T1、T2、T3。然后他就说了，我现在定义这个 AN 是正方形 TN 的周长，请你写出这个数列。好，就是说这些正方形周长的一个递回关系式。然后第2小题要问你说，请问第10个正方形它的周长是多少呢？好，思考一下，我需要怎么做？来，solution哈。来，首先来同学看这边，第1个正方形它的周长是多少？16。来，第2个正方形它的周长要怎么算？我可以问同学，今天是17号 ，17 号对不对？还唐渊先生，这个4边的中点嘛，好，它的连线哦，虽然我图画的有点丑，但是没有关系，它的周长要怎么算呢？然后它跟第1个正方形的周长，它们之间的关系又是什么？就是 A2 你会怎么算呢？要讲讲看哦，还是我先讲我们班一个同学的说法。好，来，同学你看，这其实蛮简单的哦。他说老师，这个正方形的周长不是16吗？好，你看哦，16对不对？然后同学我问你，它的每一边的长度是应该4个单位，所以这一段长度来，同学这一段长度应该是多少？2。这一段长度应该是多少？2，对不对？所以他先把这个16，先把它怎么样？先把它乘上1/8，你懂我意思吗？
它先去算出这一个长度是2的这个部分。接下来哦，同学就出现了一个国中你一定要会的东西。我这里把这个直角三角形、等腰直角三角形把它画出来。好，同学我问你哦，这是一个等腰直角三角形，这段长度是2，这段长度是2，请问斜边的长度是多少？2根号2，是不是把它再乘上根号2倍？所以这段长度是不是叫做2倍的根号2？好，然后乘1/8之后再乘上根号2。那这样子就可以得到里面这个正方形的某一个边的长度嘛。那我要得到周长的话，再把它乘几倍就好，再把它乘以4，可以吗？所以从这边你就看得出来，你只要把第一个正方形的周长，把它乘上多少？乘上2/根号2。经过这样子的一个流程，是不是就可以得到第二个正方形的周长？也就是说，同学你从这个地方应该可以很清楚的观察出来，事实上这些正方形之间的它那个周长是呈现一个什么样的数列？来，第二个正方形的周长啊，是第一个正方形周长的2/根号2倍嘛？这样子是不是代表它会形成一个等比数列？可以了解这个概念吗？好，这样想应该不会很困难。好，所以这个题目来我们看一下，它的第一小题要你写出它的递回关系式，来我们就写好。所求，好，首项是谁？首项叫做16。来，那它的第 n 项就是它的第 n 减1项，再乘上多少？再乘上2/根号2。OK， 那当然这个 n 呢，它是一个大于等于2的一个正整数。好，就这样子，它的递回关系是不是就可以找出来？然后第二小题，来，我们也很快的把它做出来啊。第二小题他说，那请问第10个正方形它的周长是多少？那因为从这个地方你看得出来，同学这个 an 它是一个什么东西？它是一个等比数列，来，等比。对不对？那既然是等比数列的话，它今天要求的是第10项，所以来 A10是不是应该要等于首项 A1 再乘上公比 r 的几次方？9次方。来，首项是谁？16乘上来公比是谁？公比是2/根号2的几次方？9次方。来，帮我算一下这个答案多少？我应该没有写错，对不对？Okay, 知道我在写什么吗？给点反应，知道我在写什么？知道哦。我跟你讲，这种题目其实做多了，你就觉得有点烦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只是可能给你一些图形，给你一些游戏，给你一些故事，然后要你去观察它前后2项之间的数量到底有什么样的一个关系在里面。好，那你只要看得出来，其实就很简单。来，这算出来是多少2/根号2。2/根号2。可以吗？哦，所以这个第二小题2/根号2。我们让同学来实战一下，好不好？实际来做一下演练。没关系，你慢慢写。好，这个东西不用急。你翻开你的那个